蓝点光遇更新后的10种变化改动青鸟机上线了，和以往相同，版本更新首次上线后可领取停服补偿2蜡烛1个篝火。本次内容很细微变化，速来看看吧。第一，在青鸟剧场季节地图这点开先组兑换数首次会出现物品图标，应该不是 bug， 而是同步季节星盘的按钮空位。第二，上线后光宝们别忘了领取额外途径来的预约和毕业的季蜡奖励。第三，昨天24号同时也上线了季节活动任务，持续到5月7日，也是又增加了季蜡获取途径，这个任务奖不要错过。第四，不知是否为个人错觉，在湖水登陆界面，这还没进入场地就可以超远距离操控人物了，而且左下角预镜也出现了，大家有同感的吗？第五，更新后一个小细节，好友视角里都可以看到彼此做动作的颗粒特效了，真实性的游戏体验再次提升，包括起飞滑翔键来回切换时也有更多粒子效果了。第六，不知道大家左上角货币栏的赠卡图标有没有这样？小光，这个也能加成吗？怎么有一丢丢颜色？第7版本更新后，牵手状态下好友视角终于可以正常显示动作了，这次不会突然愣住中断了。第8更新后，所有地图的染色花每小时刷新染料，但不会随机位置了，同时吸引蝴蝶不会再有嘀嘟的声音，改为蝴蝶本身叫声。第9细节的在2重奏季新增了多人同房演奏功能，点击下方图标排队即可走上舞台演奏一曲，彼此的建模琴声动作都可以看见，不过他们的演奏时无法上台打断。还有聊天，彼此也可以看得见，直接赞不绝口啊！这琴技很动听。第10，最后网上刷到新季节版本有个有趣的 bug， 我们点开右上角的控制按钮，在触感设置选择沉浸模式之后，再去斗篷衣柜试穿新季节青鸟洞。第3步，左边长按飞行，一瞬间快速同时切滑翔退出页面即可成功卡出。太酷了，哈哈！这样你就可以抢先体验青鸟羽毛特效了。注意的是，好友彼此视角里谁都看不见这个效果，这个羽毛会跟随身体移动。消除的方法可以重登游戏或更换回青鸟洞。那么大家在游戏中还发现了哪些改动？快来评论区分享吧。